守护台湾之自由、民主、法治与人权的家，为公益世上的良心与风范，不仅集散于世界政治领袖之列，毫无逊色，犹可上追古代身心人民爱护的典范。亲盟即将成立之日，象征就绪，自此而出，迎金老之际，感天地载物之洪恩和日月照临之后的恭情，福德正神，众神明及诸佛菩萨加持，法前通统一九先生，正人君子，永保福寿长命，道必世世，风调雨顺，德保万民，物物民康，莫佑台湾境内平安，事事有庆，八九五在社会和谐，朝野合作，两岸和平，万事吉祥，百业兴隆，中华民国国运昌隆，两岸和平，回归中华文化之康庄大道，真心至诚，祈请垂鉴和予承认，不胜感激之至。上香一拜，再拜三拜，礼成，谢谢马前总统。